这家我要来介绍一下，这家的芋头粥很好吃哦。我吃过他的饭团跟芋头粥都不错吃。对，你要帮我先。然后这个在澄清医院的旁边而已，中港店澄清医院的旁边。然后他旁边这个是黑肉面，这个、也是我朋友开的，我常常这边吃啊，早上又来这边吃早餐。你有朋友还没来？他的蚵仔饭很好吃，澄清医院在那边，你看到那澄清医院。然后这黑肉福顺路跟这个什么路啊？这什么路啊？我们猜。这黑肉面的，我都吃他的排骨饭，不然就是他的卤肉霸崩。他的蒸蛋很好吃。我之前住院住这个地方，他还是帮我送。他的鸡排也不错哦。他招牌是排骨饭。然后鸡排饭也是我喜欢吃的，卤肉饭。然后这里我一定会点蒸蛋，蒸蛋超赞的，你们有机会可以来吃啊。我现在要吃蚵仔饭了。今天天气不错，这家早上4:30就开始准备了，应该做到11点或12点。他只有蚵仔饭，在家，他开始买白菜，在家都。